欢迎各位再次收看《胡夫汽车的变形金刚》分享时间，这是我们1799集，即将迈入1800集，好像也没什么困难的嘛，对不对？哈哈，说不定2000集还已经也近在咫尺了，也说不定。今天的话呢，我们挑个也是简单一点的玩具啊，就是 Yolo Park AMK Pro 的 Optimus Prime，先前有给大家开箱过它的 Megatron。它等于是呢，把 G1 风格的玩具呢，加上一点点旧化，把它拟真的一个涂装后的一个系列。那今天呢，这款 OP 的话呢，是一个 sample，所以我没有它正式的包装盒。那实际上呢，玩具拿到的时候呢，是需要自己稍微组装一下，但它的组装呢，可以说是非常的简单，都是一些就是你如果看过变形金刚的这个 Optimus Prime 的话呢，你都能够把它给组合起来。那也由于它不是大货啊，所以呢，可能跟最终的形态会有一些些的不同。比方说，我这一款的眼部呢是没有办法发光，用磁铁去触控嘛，它一样是不会发光。但是呢，我看了一些测评的节目呢，有一些可能是用大货版本，它的眼睛的话呢是可以用磁铁去触动发光的。那它的一些配件呢，有一个地台的话呢，我自己兴趣不是很大啊，我自己是比较喜欢靠它们自己站起来的。那有附带了一把小 Megatron 的枪，这个，呼，好，就变成这样子，好，一点都不好玩，对不对？这个小枪呢，握在手上是可以，但是呢，不是很紧啊，借位拍照没有什么问题啦，但细节做得不错啊，特别是它的金属银漆，感觉是非常的有质感的。那它还有一个小配件，领导模块，不是金属部件啊，两侧的内外的造型没有做成一样，那就放进胸口里头，把这个胸口给两侧给打开，这个胸口的话呢是金属部件，内部的细节各位也可以稍微看一下，然后呢把这个模块呢给放上去之后，你看它的脖子瞬间抬起来，对不对？所以这是有一个联动的啊，没有我随便说说的啊，你们不要。这个的话呢，装上去之后啊，就产生了一个完整的一个形态。那最后还有一个替换用的能量斧头，能量斧头的话呢，直接塞进手掌里头就可以了啊。那就做个简单的替换，这样子很容易就可以拔除了啊。那扣进去也是比较简单，还是可以做一个转动的，这个就比较简单，就不再多做赘述了啊。那我们就来看到这整个玩具了啊。首先的话呢，它的涂装金属的漆面，我自己觉得。以它的价位来说，已经是做到非常的好了。那它当然有刻意做出一些旧化或者一些刮伤的一个特效。这里的话呢，还有一些像是油污的一个感觉啊，立体感做得相当的可以。整个身体呢，一共应该有3处的金属部件，胸口、还有膝盖、还有鞋尖。那整个玩具的比重的话呢，拿在手上的感觉真的非常的舒服。还是比较偏沉一点点的了啊。那四肢的比例的话呢，各位可以看得到了啊，跟动画片里头的样子的话，还是很接近了啊。而且它因为不能变形的关系，几乎呢在各个细节上的话呢，已经尽量做到去还原了。它还有一些隐藏的小机关，像手臂这个地方可以打开，但打开之后的话，里面好像你里面应该放个胡夫汽车的节目在播放吧，对不对？是不是会比较有梗啊？那它的一个细节就给各位就一边展示可动，一边给各位看一下好了啊。手臂的平举，头肌的转动，手肘的话呢可以弯这个过度啊，手弄关节可以弯超过于90度，腰身的话当然是可以转动了啊，胸口的话呢这里单独还可以再动一下，往前可以再凹下来一点点，裙甲的部分的话呢很多啊，这个后裙甲是一大片，侧裙甲掀开。这片裙甲的根部呢是一个球形关节在这里，然后呢打开它的一个修修的部分给各位看一下，那它一样是一个连接杆在这里的啊，现在很多的这个我这个应该是组合的，一个不小心就把脚给转下来了啊。那么呢这个膝盖的话一样可以弯超过于90度，那这个过渡的话做的还算行吧，那脚踝的接地就比较差一点点，它这两片啊比较突出。干涉上是比较多了啊，鞋尖的话呢，看似有可动，但其实能动的幅度也是很有限。脚后跟啊，稍微的不够，
往后延伸的幅度，我觉得不是很多。所以这个玩具的话呢，真正在站立的时候呢，有时候你必须稍微去迁就一下，可能会稍微有点往后倒，不然你就是要把这个脚的话呢，用这个形象来站立。但是这种战法的话呢，就很接近于这个早期这种 G1 的这个人物的战法啊，就像这个样子，其实也是站得很稳了啊。那我们的话呢，稍微比较一下，他跟他的死对头密卡登啊，两个密卡登感觉就明显是壮了很多，而且比例来说的话，我觉得两个比例好像，以头身比的话，是不是这个头是不是太大了一点点啊？或者是说，这个 OP 的身高的话，是不是做的是更加的修长？而我们这个玩具的话呢，可能你在其他的开箱节目看过，它的手臂呢是可以拔下来之后呢，两个做一个替换，似乎可以还原一个漫画里头的某一个场景，原则上是做得到了啊。但是我这一款的话呢，目前不行，因为呢这个明显是太松了，稍微会掉下来啊。每个人的状况可能不太一样，如果你真的希望把它装上去的话呢，你自己再加固一点点的一层的胶上去啊，应该就可以让这个手给卡上去。那这个的话呢，并不困难，各位就自己去做一个体会，自己做一个尝试吧啊。那这个大枪的话呢，握在手上就比较 OK 了，因为它的这个枪的话呢，是有一个凸卡在里头的啊。相较于这个密卡登的那个手的那个小手枪的话呢，这个就真的只能靠借位喽哦。那今天的话呢，就给大家呢分享了这一款 Europark AMK Pro 的Optimus Prime 科博文，或叫做擎天柱，我自己觉得造型做得非常的好看，漆面的处理、旧化的处理，有一种就是把 G1 的玩具呢，真正把它真实化的一个金属感觉，我自己是很喜欢的，而且它的基础部件让整个玩具趁手的感觉。那今天的话呢，就给各位分享到这边，这是我的第1799集的节目，谢谢各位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